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Mr. One 木香谷小教室，我是小万。今天我们来教一首歌，达拉崩吧，超好听的歌曲，很酷啊，因为它这个很难唱，对不对？要唱对这个字真的不容易啊。好，那我们歌词难，我们节奏就一定要简单。有一个概念是这样，越复杂的歌曲，我们就要打越简单的节奏，就会显得我们的节奏特别的重要，因为你要带着这个整个音乐在走动。好。我们简单的节奏，动词搭词有学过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它换一下，把搭变成旁边，动一样在中间，搭移到旁边来。所以我们来动词搭词先练习，动词搭词，把这个搭移到旁边来，右撇子右左右左，左撇子左右左右，动词边词，动词边词，可以吗？再一次，动词第一拍边词，第二拍。第三拍，边次，第四拍，很简单，快一点 ，1 2 3 4 打鼓前一定要先给自己1 2 3 4的拍子，好 ，1 2 3 go， 1 2 3 4，好，这个达拉崩吧它速度更快了一点，你们听听看。1 2 3 go 一二开始。OK， 换你们喽，有点快哦，懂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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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懂词边词懂词边词懂边懂边 ，OK。好，它的速度有点快哦，来换你们咯。动词变词，动词变词 ，Go！ 换我，换你，换我 ，OK， 有点快，有点快哈、哦。好，回去跟着节奏放慢练习 ，OK 吗？祝大家天天开心，天天快乐。谢谢你们的点歌，下次见，拜拜。最后大家一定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我们的 Facebook， 追踪我们的 IG， 还要逛逛我们的官方网站。祝大家天天快乐，再见，拜拜。